还以为自己分化成了 Alpha 准备找人玩一把，没想到却是 Omega。就这么白白把自己送了出去。为了能够得到集团副总的位置，许寒洲特意叫来沈渊。就在二人玩闹时，旁边突然传来一个声音：“是许先生吗？”循着声音的方向看去，沈渊发现那边床上正绑着一个 Omega。许寒洲擦了擦嘴角，回应了他，接着伸手搭在沈渊身上：“对你这样优质的 Alpha 来说，让他中招应该不是难事吧？”沈渊一听这话怒：“你当我是什么人？”看他这么大声，许寒洲赶紧捂住他的嘴，一边还要找借口搪塞那个 Omega， 因为要让许剑心抱上孙子，自己才能当上总公司副总。而且这个机会也是等了好久，他和我都需要这个孩子来作为我们两家联姻的筹码。而你这也算跟豪门攀上了点亲戚，这么看，我们三个都不吃亏。听着他的话，沈渊愈加气愤。许寒洲向他保证事成之后不会亏待他，并且还把自己也给搭上。这时，沈渊慢慢靠近：“好啊，我下一代基因一定会是顶级 Alpha， 但只能和你，反正你对外宣称的性别也是假的。”没等他说完，许寒洲一把扯过他，接着把他摔倒在地：“你在威胁我？”旁边 Omega 听到动静，关心是不是发生什么事了。许寒洲告诉他没事，是我秘书来了，有点急事需要我出去处理一下，我和他出去说。然而这时沈渊不再配合他，直接开口：“不用许总，我觉得就在这里处理刚好合适。”下一秒就翻身压制，突然闻到了他的信息素。许寒洲慌了：“你究竟想干什么？”沈渊邪魅一笑：“当然是你了。”信息素的味道充满了整个房间。可怜的 Omega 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这时许寒洲直接给了沈渊一巴掌：“你要是不配合，就给我滚，我另外找人来。”但沈渊可不给他这个机会，直接迎难而上，即便旁边还绑着一个 Omega， 接着就准备回房，就在电梯要关上时，突然有只手拦住了电梯门，紧接着一个男人扑了进来。沈渊一眼就看出了这个人正在分化期，关心他怎么样，接着抬起他的下巴，男人脸上的红晕挥之不去，颤颤巍巍从嘴里吐出两个字：“帮我。”看到他的模样后，沈渊瞬间就沦陷了，他身上的味道也是自己喜欢的。接着应他的要求，把他送回房间。迷糊中，许寒洲感觉好热，好像有人在帮自己擦汗，睁眼就看到个陌生人在自己面前：“你是谁？在我房里做什么？”沈渊告诉他刚刚在电梯看他难受，但是没有找到他的房卡，于是就带他回自己房间了。看他身上全是汗，问他要不要去洗一下。许寒洲当场拒绝，表示自己这就是个重感冒，等打电话给秘书就会马上来接自己。这时沈渊起身，这位先生，恕我直言，你这可不是感冒
代 Alpha 和 Omega 情热期的信息素。直到这一刻，许寒舟还是不愿意相信自己竟然分化成了 Omega。 看着这样的他，沈渊觉得他真是可爱，而且味道也很好闻，想要更多。大战一场后，贴心把人抱去浴室，突然听到许寒舟的手机响，沈渊贴心帮他拿来电话，还给他开了免提，是许寒舟的特助打来的。特助给他送来礼服，却没在房间里看到他。许寒舟刚要说明，特助就听出了他的声音不对劲，马上许寒舟就反应过来，是刚刚叫的太厉害，于是告诉特助自己这是感冒，嗓子不舒服，接着捂住手机问沈渊这里的房间号。沈渊也是很识相，凑近轻声告诉他，许寒舟让特助把礼服送到楼上5201门口。挂完电话后，许寒舟一把拽过沈渊，我很满意你，做我的伙伴吧，在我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必须以最快的速度出现在我面前，但还是那句话，你要保密。沈渊反问，那自己需要的时候呢？许寒舟嗤笑一声，那你就忍着，我有洁癖，我不希望这期间搞出其他什么花样，我会给你时间考虑，等楼下的慈善晚宴结束我再来找你。想不到他这么快就翻脸不认人了，有意思。许寒舟快速穿戴整齐，让沈渊好好考虑。就在要出去时，沈渊上前一把拉住他，喷上这个。许寒舟表示自己不喷香水，沈渊让他别着急拒绝，你会感谢我的，说着就把香水喷在他身上。这时许寒舟惊奇的发现，这香水竟然能掩盖自己信息素的味道，真是太不可思议了。身后沈渊靠近，这算是我送你的初见礼物，我等你回来，许先生。下楼时，许寒舟赶紧把自己分化成 Omega 的消息发给私人医生，让他处理。特助过来告诉他，现在拍卖会快结束了，还剩下一件压轴拍品。看许总脸色这么差，特助以为他是因为没赶上拍卖会生气了，于是告诉他没赶上前半场不打紧，接着带他来到拍卖场的嘉宾席。哥哥看到他过来就是一顿冷嘲热讽，这种场合还迟到，你怎么不等拍卖会结束再来呢？为了给 S 家族的人留下深刻印象，你还真是什么手段都使啊。许寒舟对此也不忍让，当即回怼，那你以为你来得早人家就能看到你了吗？
哥哥被他气到无话可说。看到医生的回复，许寒洲也是很火大。随着主持人的介绍，今晚最后一件慈善拍品也要揭晓。这瓶香水出自最近在圈子里格外受人追捧的调香师傅，他被命名为 Conceal， 意为隐藏野兽心中的欲望。这位调香师风头正盛，被人传的神乎其神，这瓶香水必定会被疯抢。想着要是能拍下送给父亲，旁边哥哥立马就看出了他的心思。你就别想了，这瓶香水我要定了。既然如此，许寒洲也等着看好戏。主持人向大家介绍这瓶香水的神奇之处，它能够掩盖 Alpha 和 Omega 的信息素，即使是处于比平时更加浓郁的情热期，它也能完美掩盖住。此话一出，立马震惊了全场，大家对此半信半疑。无论用什么香料调配而成的香水，都永远无法比人体自然而然散发出来的信息素更加浓郁，但因为是 Herbs 调制的，觉得也没什么不可能的。这时许寒洲想到了刚刚沈渊给自己用的香水就是这个作用，加上今天这个酒店不对外开放，只有收到了 S 家族慈善晚宴邀请函的人才可以在这酒店订房休息，而沈渊没有下来参加拍卖，说明他不是被邀请的客人之列，那他只会是……想到这里，许寒洲微微一笑，看来我是遇到了一个什么不得了的人物呢。此刻沈渊正透过监控看着他，一边悠闲地举起红酒杯。在一个全是优质 Alpha 的家族里，竟然分化成了劣质 Omega， 不说你的出身，光是你的 Omega 属性爆出去的话，就可以断了你登上许家家主的路。许寒洲，我真好奇你接下来会怎么做。倾倒的红酒杯，交织在一起的信息素，画面太美让人不敢看，场内嘉宾们对这瓶香水趋之若鹜，纷纷开出高价。哥哥信心十足看着旁边的许寒洲，在价位来到240万时，哥哥直接喊出了300万的高价。其他人觉得没必要为了一瓶香水得罪许家，还没等哥哥高兴一会儿，许寒洲十分淡定地喊出310万，这让哥哥很是惊讶。哥哥希望弟弟能把这瓶香水让给自己。许寒洲表示虽然自己暂时用不上这瓶香水，但是非常欣赏这位调香师，自然很想买下他的作品。于是二人便开始价格争抢，哥哥每出一次价，弟弟都会比他高10万。哥哥气不过一下加到500万，我就不信你还能。想不到弟弟又在这基础上加了10万，这下哥哥彻底失去理智，愣是喊出了2000万的天花板价格。场内所有人都惊呆了，许家大公子气疯了吧，2000万买一瓶香水。这时许寒洲淡定给他鼓掌，哥哥确实是有实力的人，我认输了，恭喜你，这瓶2000万的香水是你的。这下哥哥才反应过来自己这是中奖。许寒洲表示自己又没有拿刀架在他脖子上逼他出价，接着潇洒转身，现在你可以拿着香水去找父亲邀功了。哥哥气到都想上前跟他干一架，下属们赶紧拉住。出来后特助问许寒洲有没有见到 S 集团的少爷，许寒洲告诉他没有，让他先回去，自己还有点事要处理。特助想要送他也被拒绝，我就在酒店楼上想着能不能和 S 集团搭上关系，就看这回了。接着来到楼上敲了敲房门，沈渊立马开门迎接，许先生，我就知道你会回来找我，饿了吧，我叫了晚餐，咱们可以边吃边聊。看着桌上的这杯牛奶，许寒洲问他这是什么意思。沈渊笑了笑，许先生，你这个月应该刚满18岁吧，我想你还不太适合喝酒。许寒洲听着这话都无语了，如果喝酒都不允许的话，那刚才沈先生对我做的事情是不是更过分了？沈渊邪魅一笑，对此也不否认，甚至想要做点更过分的。突然许寒洲直接打断，沈先生，我们好像暂时没有进行下一步的必要吧。沈渊奇怪，那是要如何才能呢？接着许寒洲说到今晚拍卖会上吴先生的那瓶香水，因为他的香水从来没有公开售卖过，但今天却作为拍品出现在了 S 集团的慈善晚宴上，所以不得不好奇这位吴先生和 S 集团究竟是什么关系。或者我换个问法，沈先生和 S 集团到底是什么关系呢？这时沈渊凑近，许二公子要是想知道，不如你自己在我身边慢慢搞清楚啊。看来他这是默认了，就算他不是 S 集团的人，也一定是 S 集团的贵宾。接着许寒洲表示可以接受他的提议，但自己也有新的要求，如果他可以办到的话，那双方可以保持长期的合作关系。我要你为我调制一款足以以假乱真，让我隐藏 Omega 信息素伪装成 Alpha 的香水，除了我们之前提过的报酬，新的条件你可以随便提。沈渊一听直接爽快答应，我要的很简单，我要你的信息素。许寒洲不明白他要这玩意儿做什么，自己的蛇莓果味信息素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但沈渊却不这么认为，接着告诉他自己搜集信息素的方法有点特殊，需要用身体来收集。许寒洲微微一笑，我还正好奇沈先生为什么要我的信息素，原来不过是换了个说法。沈渊觉得他要这么理解也可以，那么现在我们有继续下去的必要了吗？这时许寒洲一把扯过他，继续下去是我才能说的词，你应该用这两个字。于是沈渊按他说的重新问一遍。伴随着酒杯的倾倒，一场激烈的游戏即将开始，两种信息素蔓延了整个房间。许寒洲对于他的表现还是很满意的，希望下次继续。沈渊打算现在就进行下次，但许寒洲却把他推开。沈渊，你要的信息素应该已经收集到了吧？那你答应我的事情呢？是不是也该去完成了？沈渊表示他想要的话现在就可以给他。许寒洲不明白他什么意思，觉得他在戏弄自己，直接扯过他的头，你想的话就直说，这个报酬我给得起，但是我让你办的事情，如果你办不到，就少给我玩花样。听他在质疑自己的能力，沈渊决定让他见识一下，接着一把扯过他，对着他腺体出一口咬了下去。许寒洲顿时慌了，他在标记我，还以为自己以后不会再散发 Omega 的信息素，原来这不过是暂时的。被沈渊咬了一口后，许寒洲脖子上
上出现一圈牙印。沈渊告诉他自己，这也是第一次用信息素做这样的事。如果想要骗过所有人，伪装成 F， 体内的信息素起码要置换三分之二，才能熬到下一次情热期。放心，等你醒来，你会惊喜。这时手机响了，下属告诉他香水以2000万的价格被许家大公子拍下，但办理交接的时候他没有足够的款项，申请延缓交接。沈渊猜到那人就是和许寒州争权的大哥，于是吩咐下去，拿不出钱就强制执行，没得商量，这样足以让你哥在你爸面前狠狠丢鬼脸，就当是我额外送你的礼物。当然，作为交换，你赐予我的信息素，我也会好好珍惜，谢谢款待。第二天一醒来，许寒州直接开骂：“你竟敢标记我！”沈渊表示自己可什么都没干。这时许寒州发觉好像除了被他咬的地方有点疼，其他倒确实没有什么感觉。接着愤怒起床，看他这么无情，沈渊觉得很有意思。接着许寒州给特助打去电话，让他给自己送衣服过来，要高领衬衣，另外再来一盒药。被当面这样嫌弃，沈渊表示自己很伤心。许寒州直接把手机丢给他：“你还有脸笑？你的报酬我给了，可是你该给我的东西了。”沈渊让他自己先释放信息素看看，于是许寒州开始释放信息素，竟然是蛇莓酒味，这是 F 的信息素。许寒州十分惊喜，沈渊上前抓住他的手：“怎么样，许总，对我的能力还满意吗？”许寒州回答他很满意，奇怪他是怎么做到的。沈渊告诉他，就是用了另外一种比较强势的类似于 F 信息素的东西，替换掉了他体内大半的 Omega 信息素。就在许寒州以为自己以后都不会再散发 Omega 信息素时，沈渊却告诉他这个是有时效的，后面等他体内原本的蛇莓果味再度生产到一定的数量，就需要再次进行替换。虽然没有彻底解决，对于目前的结果许寒州也是满意的。接着就准备去洗澡，期间让沈渊把协议拟成电子合同，待会儿自己会出来签字，另外要加上一条，奶油不能在里面。一听这话，沈渊当场被他逗笑，竟然用这么冷漠的脸说着这么让人脸红的话。过了一会儿收到助理的电话，沈渊让助理继续出面处理公司的事，自己的行踪依然暂时保密。助理询问他原本的计划不是要通过这场慈善晚宴接触国内的商圈，挑选未来合作方吗？沈渊告诉他不需要了，昨晚我已经找到了最中意的合作对象，我最近几天都不去公司。就这样，突然听到有人敲门，门打开后特助看到不是许总，瞬间有些惊慌。这时许寒州洗完澡出来，把东西给他：“你先回公司吧。”特助看他这样子是分化，这下终于可以放心大胆的和大公子争了。不过许总居然喜欢这种身材气质的 Omega， 许总的口味果然与众不同。许寒州告诉沈渊那份合同已经签好了，沈渊很开心：“很好，那么协议就此生效。”接着上前帮他换好衣服，期间还不忘调侃他，一顿油嘴滑舌下来，许寒州都不想搭理他了：“我还有事先走了，今天下班之前送一瓶 Concert 到我的公司，一分钱不花就想从我这里拿走价值2000万的香水，许总就不怕我会拒绝？”这时许寒州停下脚步，接着转身：“在我面前你没有权利说不。”对于这样的许寒州，沈渊真是越来越感兴趣。来医院找到李医生，李医生赶紧关心他怎么样了，许寒州告诉他还好，出去分化的时候好像也没有特别的感觉。李医生觉得不可思议：“我明明没有给你抑制剂，怎么会这么快就没事了？”得知是有 Alpha 帮他度过了分化时的情热期，李医生表现得有些激动：“那个 Alpha 是谁？”原来医生一直心系许寒州，但那份心意却只能小心隐藏在心底。听医生问到那个 Alpha， 许寒州奇怪问他干什么，医生赶紧解释就是担心那个人是否靠谱，会不会把他分化成 Omega 的事情泄露出去。对此许寒州十分自信：“放心，他非但不会出卖我，还会帮我隐藏我的 Omega 信息素，因为他正是你让我去找的那个人。”想不到许寒州竟然找到了那位调香师，他真的用香水压制住了你的信息素，这怎么可能？接着许寒州开始释放信息素，你可以自己来验证。闻到他那 F 的信息素，医生简直不敢相信。这时注意到许寒州的情况不对劲，看他的样子是又到情热期了，医生一时间看到入了迷，不自觉咽了咽口水。许寒州让他赶紧把信息素收集起来，自己还没度过情热期，坚持不了多久。收集完信息素后，医生还是觉得不可思议，让许寒州可以停下来。看着这样的许寒州，医生简直做梦都没有想过他会在自己面前露出这样的一面。如果早知道你会分化成 Omega， 我就……许寒州想要抑制剂，医生告诉他现在还不行，因为他体内的信息素被置换了，要查看身体的真实情况，只能趁现在情热期发作的时候。于是带他先去做个检查，此刻医生想要知道一切是否还来得及，自己是不是还有机会。来到检查室，医生让他不用紧张，这些是用来检查他的生育系统是否发育完全，有两种探头，一种是透过小腹肌肤查看内腔，另一种是将探头放入体内，后者查看的会非常清晰，误差率极小。问他选哪个，看着医生手里的探头，许寒州还是选择第一种。医生也并不觉得意外，毕竟他可是许寒州，我怎么能渴望他会回应我？看到他身上的痕迹，医生瞬间羞红了脸，这是有多激烈才能留下这样的痕迹。接着医生准备给他涂上耦合剂，并告诉他会有点凉，果然如医生所说呀，感受到耦合剂的冰凉，许寒州忍不住瑟缩一下。看到他这样，医生都愣住。为了验证这瓶香水的真假，哥哥竟然直接释放 F 的信息素，旁边许寒州瞬间不淡定了。许寒州催促医生快一点，自己等下还有事。医生也觉得这真是要命，不快点结束对双方都是一种折磨。接着告诉许寒州他的生殖腔发育得很好，将来一定可以孕育出一个可爱的宝宝。听到这话许寒州愣住：“第一，我永远都不可能孕育宝宝，希望你记住把抑制剂给我。还有
六，你把我今天的信息素拿去分析，看能否查出是什么成分，我想自己也能调制出这样的香味来。虽然现在很多事情变了，但我相信我们的关系没有变。我要走的路遍布荆棘，你会是陪我到最后的人，对吧？不得不说，李毅对他还是一片痴心啊，那份心意至今都未曾改变。回到许家老宅，许寒洲一脸期待，管家也是赶紧出来迎接。许寒洲问他哥哥有没有回来，管家觉得他们两个还真是有默契，告诉他一会儿大少爷就回来了。接着许寒洲就准备去书房找父亲，这时管家注意到他肩上的树叶，赶紧叫住了他，帮他拿下树叶。老爷向来很注重细节的，二少爷务必多加注意，难得回来一趟，您快去吧。许寒洲这才反应过来，差点都忘记了，在这栋宅子里，涵养和格调都是要格外注重的东西，想要获得什么也要靠自己去争才行。来到书房门口敲了敲门，得到父亲的允许后这才进来，接着拿出给父亲准备的礼物。父亲奇怪这是什么，许寒洲告诉他是 Conceal， 最近 Conceal 被炒得大热，他不可能不知道，而且昨晚拍卖宴上的 Conceal 被他的败家儿子以2000万拍下来，又成了热议话题，不知他会作何感想呢。接着把昨晚和哥哥竞拍这瓶香水的事情告诉父亲，因为实力不如哥哥，最终没能拍下来，好在上天不负有心人，让自己遇到了 Conceal 的主人，他免费送了自己一瓶。父亲一听十分惊讶，就是那位出席 S 集团晚宴的调香师，你做得不错，顺着调香师继续挖，若是能得到一点 S 集团的消息，我们都能化被动为主动，率先跟他们搭上线。突然书房的门光的一声被大力打开，父亲看看我给您带什么了。许寒洲看他这模样露出一抹邪笑，这傻子老头重规矩，他这不是纯属找骂吗？果然下一秒哥哥就被父亲训了一顿，哥哥让父亲先别生气，接着拿出这瓶香水，本以为会被父亲夸，没想到又被训了一顿，哥哥一脸蒙圈。父亲直接朝他大吼，同样的香水你花了2000万，该做的正事还一件没干成，而你弟弟一分钱没花，不光拿到了 Conceal， 还结识了那位神秘的调香师，你自己说我该高兴吗？哥哥一脸不可置信的看着许寒洲，什么没花钱？怎么可能？接着拆开包装对比两瓶香水，觉得他这瓶肯定是假的，就算香味一样，但肯定没有 Conceal 那样能掩盖信息素的作用。说着就开始释放自己的信息素来验证。闻到哥哥的信息素后，许寒洲顿时慌了。原本就在情热期的他，怎么可能抵抗住 F 的信息素？就算他的信息素闻起来很廉价，那也是货真价实的 F 信息素。许寒洲赶紧退到一边，哥哥和父亲也在瞬间察觉到不对劲。许寒洲，你分化。虽然轻松过了父亲和哥哥这关，但终究还是过不了 Omega 发情期这一关呀。被父亲问到分化的事，许寒洲告诉父亲自己昨天刚分化成 F。父亲一听十分开心，许寒洲表面淡定，实则内心紧张的不行。还好提早做了准备，悄悄点击发送信息。这时父亲听到手机响，过去拿起手机看到信息的那刻，顿时脸色变得难看。哥哥奇怪这是怎么了？下一秒父亲转身就给了他一巴掌，逆子，你还敢问我怎么了？你说买香水的钱是从哪来的？哥哥顿时语无伦次。许寒洲也趁机和父亲说自己先上楼了，接着潇洒转身，导火索已经点燃了，接下来这出大戏你们就慢慢唱吧。踉踉跄跄回到房间，还是装不下去，本以为隐藏好信息素就可以了，竟然忘记了还有发情期这个难题，赶紧拿出手机给沈渊发去信息，想不到他竟然还装模作样。许寒洲愤怒扯下领带，分明是他把号码存到我手机上，怎么会不知道是我？于是只好给他打去电话，电话接通后，许寒洲也不跟他废话，我最后说一遍，马上到我家的半山别墅来。沈渊一脸惬意呀，原来是寒洲呀，我去你家的半山别墅，要是没记错的话，那是许董事长住的地方，以我和你的关系，我过去好像不太方便吧。许寒洲直接告诉他自己现在的情况，半小时内要是看不见你，那我不介意另外再找一个。说完就直接挂断了电话。沈渊微微一笑，都难受成这样了还要嘴硬，送特助备点礼物，我们去拜访一下我们亲爱的邻居。房间内许寒洲整个人瘫倒在地上，想不到都已经是劣质的 Omega 竟然还会有这么强烈的反应。沈渊你怎么还不来，说好的特别的礼物，打开一看竟然是甜甜圈。许寒洲走后，哥哥再次被爸爸打了一巴掌，混账东西，你平时败家也就算了，现在竟然还敢挪用公款。哥哥一顿解释，还把责任推到许寒洲身上。爸爸一听更是来气，你还敢说，难道你弟弟会拿枪指着你脑袋逼你出价2000万？你太让我失望了。看父亲这么生气，要是以前挪用公款这种小事顶多被骂一顿，可现在许寒洲已经分化，他具备了和我竞争的所有条件，我该怎么办？这时管家过来敲门，老爷，山顶上的邻居下来拜访您。您看，得知是山顶别墅的神秘富豪董事长，赶紧让管家把人请进来好好招待，一直以来都没人见过山上那位超级富豪的真容，更没有人能有机会结识，若是能抢占先机下来看到是宋先生，董事长也是有些惊讶，真没想到当年买下山顶别墅的竟然是 S 家族的老先生。宋特助表示，当年因为家族的长辈在这里住了一段时间，由于身体原因都没机会和附近的邻居走动，这一次也是少爷回来特意吩咐自己下来打声招呼。董事长奇怪少爷本人没
没来吗？说着看了眼宋特助旁边那人，心想真不愧是 S 家族，连佣人都这么有气质。宋特助告诉董事长少爷不喜欢抛头露面，只能由自己代劳了。不过他亲自准备了三份礼物，希望许先生喜欢。董事长连忙接过，呀，这可真是少爷有心了。听宋特助提到许二公子，董事长告诉他人在楼上，这就叫人喊他下来。宋特助告诉董事长少爷说给许先生和两位公子的见面礼都不一样，要亲自送到三位手中才有诚意，而且送给许二公子的礼物要是没人帮他，他可能也没办法使用，所以您看能不能让我的人亲自将东西送给二公子。董事长赶紧说不介意，我家韩州就在二楼左边最里面那间，您让他送就是。于是沈渊就这么上楼了，想着韩州现在应该等急了吧。来到房门外，前面跟他的消息已经超过29分钟了，在这里都能闻到这么浓烈的气味，想必忍得很辛苦吧。接着敲了敲门，许二公子，是我可以进来吗？看没有人回答，接着还闻到一股血腥味，沈渊被吓到猛地推开房门。许韩州进来就看许韩州十分难受的躺在地上，看到是沈渊，许韩州十分不解，是你怎么进到我家的？沈渊一脸坏笑，当然是我，不然你希望是谁呢？说着悄悄把房门反锁。许韩州有些气愤，我问你话，你是怎么从我家正门进来的？沈渊告诉他自己是跟着宋特助从山顶别墅下来，给邻居们送见面礼，接着把礼物递到他面前，你看这是专门给许二公子您准备的礼物，希望您能喜欢。等盒子打开后，许韩州愣住，里面竟然是一个甜甜圈。沈渊抬起他的下巴，现在就让我来教许二公子怎么使用这礼物吧。